天鹅死亡报告证实感染禽流感，北安普敦郡惊现禽流感，野生天鹅和加拿大鹅接连感染，专家紧急呼吁公众警惕。英国环境、食品和农村事务部数据显示，北安普敦郡威灵堡发现4只油鼻天鹅感染 H5N1 禽流感病毒，另有2只加拿大鹅检测呈阳性。此前，社交媒体爆出该镇堤岸出现10多只天鹅尸体。慈善机构 MK Swan Rescue 称这些病例令人心碎，并提醒公众勿触碰病鸟或死鸟，应直接向当地议会报告。该组织强调，禽流感可感染鸟类及其他动物，如狐狸、海豹等。DEFRA 建议家禽饲养者接触野生鸟类后需格外谨慎，并指出野生动物救援机构无法接收疑似感染禽流感的鸟类，以防病毒扩散导致扑杀。英国首席兽医官克里斯汀·米德尔米斯表示，禽流感对养殖业影响严重，当前野生鸟类感染风险仍高，呼吁饲养者加强生物安全措施，及时报告疑似病例。DEFRA 称公众感染风险极低，但需避免接触病鸟。北安普敦郡议会暂未回应。